好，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要教大家一个大鼓双击的技巧，叫做 heel toe。那，heel toe 一般来说，适合用 heel down 的鼓手用啊。所谓的 heel down 就是，在踩踏板的时候，你的脚跟是会轻触到，我们的踏板尾部跟整个踏板的，那这个叫做 heel down， 就是这样子。另外一个叫做 heel up， 就是你只用脚尖踩，那是我们说的垫踩，这样子。对，那一般来说，我会建议用 heel up 呢，鼓手呢就用 slide， 就是用 slide。那用 heel down 的鼓手，我就会建议他用 heel toe。那今天就是要教大家怎样使用 heel toe。那，首先我们把 heel toe 拆成两个部分啊。第一个是 heel 的部分，就是先下去，这是第一下。再来第二下是我们用前面脚尖的力量再往前做一下。那它的分解动作就像这样子。那如果加快的话，会变成那我觉得 heel toe 并不太会因为你的踏板是长板或是短板而有所差别哦。那基本上也还是看个人的练法。那我这个踏板是长板，所以相对起来做 heel toe 会非常的，也不能说非常的容易啊，会相对于我们短板的双踏板会稍微容易一点。那我今天教大家几个练习的方法。首先我们一样，我们放慢速度练，先做出第一下，对，就是平常你踩第一下之后，当你下去的时候，鼓槌离开鼓面的时候，再用脚尖往前再踩一下，它感觉像是一个波浪的形状在运作，像这样子。那连贯起来就会变成，那我个人习惯在做 heel toe 的时候，先把脚先垫起来，因为我要给脚跟一个缓冲的空间，让它可以先抬起来之后做第一下，之后我们才有时间做第二下。所以大家再看一次慢动作，我把脚跟先垫起来，然后脚抬起来，先用脚掌前缘踩出第一下之后，顺势以脚掌前缘为轴心，做一个类似杠杆原理的动作，把脚尖往前再推一下。再看一次。那就是以这个方法慢慢的做练习哦。对，大致上是这样子。有很多朋友会问我说，为什么感觉 heel toe 的两下声音会不一样？那其实是要看你取决于你在下。你的脚在踩下去的同时，你的力道的配置。当然 ，heel toe 它是属于技术面比较高的踩法，相较于 slide 的话，那我觉得说你在踩下去的同时，你踏板给你的回馈的感觉也很重要，所以基本上你要先将你的踏板调整到最适合你的感觉，然后再去练 heel toe。那我觉得不管练什么方法，其实都不要太过于心急，想要加快，要慢慢的练。我们把速度放慢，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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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扎实的做好，然后 OK 了之后，我们再去加速。所以基本上，
到后来，假设你的基本功做得很扎实、很正确的话，到后来基本上你的两下力道应该都会是一样的，就像这样子。特别是第二下可能会比较突出，因为第一下它其实打到之后，鼓槌马上就离开鼓面了，所以第二下会比较重一点，这很正常。那然后尽量的去让自己能够踩出两下都是一样的。OK， 那这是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一个小教学。那如果欢迎大家，就是如果有问题，可以在下面留言，我会为大家做解答。谢谢大家。